再来一次啊。然后这次他就做那个发力，就发力啊，一起。可以睇下個鏡，睇喺個鏡反映佢前邊。呢個動作啊，先蓄勁，看這個開合先蓄勁，下按，從這時候往中間放松，走，啊，放松。开始做的是吧，节节放松，放松，呼吸，下来以后，这个手呢，放松的，这个手不要用力提，就是在往后放松的基础。就不要出现那种僵硬，越放松你这个肌肉越容易。好，大家跟着再做几个啊。撤步，下按，双手的向这个双胯的内侧下压，然后呢，双手往上放松，开始。这时候要蹬脚，对，飞出去，刚劲的撑着。挡劲要撑完吓，
撤步，双手下按，松。手这个定尽量合住，手呢一般这个飞出去以后，基本上这个腕部很坚强，手是放平的，腕部呢一定要过腕，这个腕部呢一定要过腕。你坐稳，腕部跟你的肩膀是相平的。嗯。撤左步下按，然后呢重心左身左啊，进入啊，都是平面的啊，上哎一好一，然后这时候呢，一个虚顶二，这种感觉就是你的身体啊，看这个动作啊，看这个身体，一个折，从上扶走，往上推，握好的位置必须合在身体的左侧，左脚。下按以后，看到啊，双手往上一起。进入往上走，一、二，这个就是换境，以原来换境。你开始你的下按的时候，用你的前脚，用这个圆保护你的脚，可好？要。用个圆来换经吓。说你看有些时候他手在这个位置里边，你压一压以后，感觉他和两个手的力量，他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抓紧不放，这就很难了。一悬下你还是不行，你扎就前面了。你做这个动作，你看你夹的比较紧的话，我这里肯定是防护的嘛。哎，我就往里一想，我这一合住，你就没
试下先。你大力即系，如果唔系你就可以咁。手法就是让你开合致敬，理解什么叫开合致敬。人力大大了，你要变，你这个手头一松，就是可以哦。哎，对，有会员哦。这个是推什么合着的？谢谢你，合力怎么样？手法你看，而且说你现在我教给你，你看你这样教教教，我是给你按住了，你应该从里面，从里面。手这个掌的合法的时候呢，这个掌心旋转过来，你这样来和你头部注意的来，朝着骨头身体的体上，这才能击打到对方。你这样的话就能击打不到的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力啊，看着啊，他推我的这个，往上走，往上走，哎，就这种感觉，推出去的是这种感觉，知道吧？走上弧。不要说平推，就是平推，找找找找上啊，这就很自然。你们找找上吗？这很美的。大家可以两个手按在一起，可以比划一下这个。哦，对呀、啊。哎，这个怎么是合？这个动作。这个点必须转得快一点，对吧？这样必须把这个两个手都这个力量画，这个力如果是画不掉的话，光用手也没有力量。没关系，哎，对，主要表示一下力。哎，这样，就是在自己合理的情况下，你才可以发力。你看这样子。就他这个手用的紧的话，你就光走这里，光走这里。如果说他的这个手抓在跟你的这里，知道吧？不好。就头先嗰下啦，吓。抓唔到，这个抓唔到，跟住你上脚打喺边度？你以前的脚不这样，走走，因为我这个一下，从近身。中刀，中刀，嗰下你已經死咗啦！都未使推出嚟，中刀，中刀，加條刀，就下嗰下啲奶嘅嘢啦。中刀，佢叫進刀，前前啲前進刀，進刀，進刀，啊，哦，俾人入手。開步，好，雙手平抬起，放松點啊，過。胯部放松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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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事，没事。打什么？他打什么就打什么，你什么都可以的，我知道。一齊嘅節奏一齊啊！係。